没想到，你居然能冲破黑洞中间的手。我最看不起你这种心存仁义道德之人，只会畏首畏尾，心生阻拦。塔罗结门和神霄，皆位列北荒与六大势力之一，且世代骄横。若两宗合作，纵使洛云手段万千，也只能饮恨落败。洛云终究只是玩弄手段的卑鄙小人，我们只需稍稍出手，就能将其。